杨潇，董事会已经通过决议，从今天起，你不再参与集团经营，老宅留给你，签个字，大家都体面。行，你们这群老邓，到时候别求我给你们留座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这破房子是留给我的老宅，少爷，这宅子虽然多年没人住，好在设施齐全，2楼卫生间我没动。为什么？老爷特意交代过，那白瓷马桶不让人碰。他还收藏马桶，他说那东西有纪念意义。行，我会注意的，你先回去吧。不是没接污水管吗？难道这屋里还有东西欢迎我？啊，什么玩意儿？不管你是谁，赶快从我家马桶上下来！你除了往我家吐垃圾，还会干什么？还来，这么能装是吧？啊，还真能吞！我今天刚被人赶出公司，连你一个破马桶都敢欺负我！我倒要看看，你能装下江河还是湖海？将军，又有300弟兄倒下了，粮车也烧没了。百姓呢？老人孩子走不动了。将军，再护着这些流民，我们谁也到不了镇关。他们若到蛮夷手里，一个都活不了。我们3万镇北军，如今只剩1万多残兵，那也得护他们退到镇关。萧将军，求您别丢下我们。放心，只要镇北军还剩1人，就不会丢百姓。蛮骑追上来了！陈奎，带百姓先走。韩烈，随我断后。将军，你身上还有伤？区区小伤，无妨。镇北军列阵，边打边退，多挡一刻，镇关就多活1人。将军，镇关到了。一夜退了40里，后军折了一半，粮车全没了，水囊也空了。若镇关不开门，我们全得死在城下。叫门！开城！镇北军萧将军到！萧将军，不是本官不肯开门，镇关粮仓早空了，井也快干了。刘恒，你敢把齐军关在城外？齐军入城，不取百姓1粒粮。将军拿什么保证？若有军事抢掠，我亲手斩之。你们进来，城中10万张嘴，全城都得死。镇关若破，蛮夷南下，后方13城皆为血地。开门，镇关我来守。娘，我渴。开城门！大军就地扎营，私闯民宅，欺压百姓者斩！将军，军粮只剩这些，还能撑几日？若只攻军，可撑5日；若居民同时，最多3日。那就先攻军，没有兵，谁守城？城中昨日饿死12人，井边渴死7人，再不放舟，民心先散。百姓饿，弟兄们就不饿吗？爷爷，你也喝。将军，人没气儿了。开军粮，保州。将军，百姓1日2碗，军士1日1碗，将领同持。弟兄们饿着肚子怎么打仗？兵守城，不是守一堆砖石，是守城里还活着的人。哈哈哈哈哈！喝，给我狠狠干！将军，井在响，退后！娘，井里出水了。水是水，这井早枯了，怎么会？我从未喝过如此甘甜的水，将军，这是天赐。先让百姓喝，军士维持秩序，不许哄抢。半年了，终于喝到清水了。慢些喝。将军，你也喝。我不渴。不是吧？不是吧？你真能装下呀？
爵玉佩，那是老夫人留给您的遗物，一枚死物罢了。什么东西？萧琛，谁啊？我往里灌水，你往外吐玉。你早说你会反钱啊！刚才骂你，是我不懂事。我投一瓶水，你给我回多少？嫌少，行，给你上套餐。将军，又有神物！先别动，全部清点。此物像琉璃瓶，里面是清水。此物软而白，像饼。这红衣细条闻着像肉，会不会有毒？取一份来，若是毒，也是我先尝。软甜，能充饥。红衣肉条剥去外皮再吃，盐味重，可补体力。如何分？老人、孩子、重伤者先分。军士每人半块软白饼。将军，这些是最后的赏银了。神明赐水赐食，我等不可白受。若井中之人不是神呢？能救百姓者，便是镇关的恩人。真吐金子了！这又是什么？齐国镇北军统领萧卓叩谢天恩，镇关10万军民只剩3日粮，若愿再赐水粮，萧卓愿此命相报。10万人3天粮，我就冲个马桶冲出这么大个烂摊子。萧禅，镇关，齐国蛮夷，不是恶作剧，是真有人快死了。我不是神，我叫杨逍。你那边到底缺什么？别再往我家扔带血的东西，擦地很麻烦。将军，井中恩人回信了。他说他不是神，名叫杨逍。他既不愿称神，就不称。那称什么？杨兄。杨兄问我们缺什么？水、粮、药盐，还有兵器、马料、箭矢。先写水粮，人活着才谈守城。杨兄，镇关已因玉器相谢，绝不白受。最缺水粮，其次药盐。10万军民，粮仅3日。萧金，我不白给。你把金银玉器送来，我拿去换粮、换水、换药。他要用金银替我们换粮，可城中富户未必愿交。都这时候了，直接强征！不强征。齐军不抢百姓1粒粮，也不抢1钱银。那若无人献呢？我先献。传令，所有献金银者登记造册。齐国若存，加倍偿还；不献者，无罪。将军，你真信杨逍？不管了，杨兄若贪财，给他就是。先生，你买这么多？家里闹饥荒啊！开玩笑，捐远方灾区。一共3万8。刷这张。该卡已被冻结。杨剑山，你动作够快，换备用卡。3天粮先撑过今晚再说。小姐，这些东西你们先别乱吃，我给你们写吃法。透明瓶里是水，软袋里是能直接吃的饼。红皮肉条，桶里的面要泡热水。杨兄已写明用法：透明瓶装清水30箱，软白饼8箱，红衣肉条20箱，单面10箱。好，这才像能活命的东西。这玉佩，你从哪儿来的？祖上传的，背面这2个字是萧禅。
那这个萧禅在你们圈里很有名，据史书记载，他是镇北军统领，退守镇关，后来城破而亡。可齐国文物存世极少，这块玉若是真的，价值惊人。得，那我这儿现在就问一件事儿，咱能不能先给现金？你急什么？救命！救谁？10万人。年轻人，别拿文物开玩笑，我没时间开玩笑。玉佩、金叶子、碎银，你能给多少？先给500万预付款，东西我要私检，1小时内到账。你还有没有齐国物件？看马桶心情。什么？没什么，打钱。少爷，你突然要这么多米，到底干什么？就一个很远的地方。多远？远到地图上找不到。这仓是你父亲当年留下的私人仓，里面还有500袋大米、200袋面粉，但杨建山一直盯着。你开你的。唉，钱呢？明早到账。若我骗你，这仓算我卖身赔。你爸以前说过，你真想做事的时候，让我帮你。周伯，我今晚就要粮。好，开仓。送哪儿？老宅。老宅放不下。放得下，那只马桶比仓库还大。少爷。周伯先别问了，先装修，10万人等着开饭。爸，杨潇在调粮，还找了周老头。他哪儿来的钱？不知道，听说卖了块古玉。他想翻身？一个被赶出去的废物也配？通知所有供应商，谁敢给杨潇供货，就是跟杨氏作对，物流车也断掉。周总，对不住，货不能给杨潇了。杨总发话了。他算哪门子杨总？大伯，这是你先断10万人活路的。少爷，后面的粮怎么办？先把这仓送走，后面的粮我自己抢回来。抢？商场上的抢，杨建山敢断我供应，我就夺他的仓。萧界，接粮，大米能熬粥，面粉能做饼，别一次吃光。粮来了！大米足足500袋，白面200袋。这米怎么白成这样？镇关粮仓里最好的米也没有这么干净。传令，今晚全城加粥，老人孩子先领，劳合者次之，军士按队分发。娘，萧将军真的送饭来了。白瓷井一响，镇关开饭！别乱喊！他说的没错。将军，从今日起，白瓷井一响，镇关开饭，但谁敢抢，军法处置。我孩子3天没吃了，让我先领。谁家孩子不饿？抢粮者斩！住手！将军，不立军法，粮就乱了。拿人不杀，抢军粮按律当斩。他们抢的是命，不是粮。将军，我受罚，求你给我孩子一口吃的。所有抢粮者，登记劳役抵罪，修城挖沟搬粮，缺人。这不是罚，是赏。活人才能守城。那粥怎么分？重排队，每户登记，老人孩子优先，参与劳役者，明日加半碗。抢粮不杀，劳役抵罪。萧毅，你还真敢扛！建户籍，登记人口，按户发牌，老人孩子优先，劳宠者加饭，军事加盐。粮食不怕少，怕乱。周鹏分合社，别让10万人挤一个地方。杨兄说要按户户造册，还要发牌领粮。他懂治军，这法子可行。县衙还有救护册，我让书吏抄录。将军，你真信他？他救了镇关，可他要金银。他若只贪财，第一批粮不会先给老人孩子。韩烈，按杨兄的法子办。末将领命。这是我家银锭，求将军保我一家。老身没有银子，
只有这枚铜钱。将军，铜钱也收。将军，这是我的，给杨仙人。你留着。娘说，不能白吃杨仙人的粮。这也送？朕官无以为报，此为君民谢礼。我本来只是想做买卖，你们非逼我当个人。将军，伤药不够了，再不治，至少死一半。能不能用草药顶？草药也快没了。给杨兄写信，要药。先生，你这是开诊所？救灾。什么灾？很远的灾。这瓶有刺鼻味的，用来洗伤口，不是喝的。白布卷是包伤口的，小白片退烧，不能乱吃。烈味洗伤水20箱，白布卷30箱，退热药丸若干。药物封存，按杨兄信上用。先用煮沸冷却的水洗伤，再用烈味洗伤水擦，再以白雾卷包扎。疼，比挨刀还疼。你小子叫得这么响，看来死不了。将军，人退烧了，真活了，活了！杨兄又救一命。将军，若这些药再多些，弟兄们能少死很多。继续送金银过去。城中现物不多了，那就送我的。将军，库房里还有先帝御赐剑，那是您的荣耀。朕官若亡，荣耀给谁看？这剑上刻着镇北军铭文，令牌上也是萧乾。你到底从哪里得到的？还是祖传？祖传一块玉说得过去，祖传一整套齐国军器，你家祖上是齐国国库，差不多。唐教授，我想问，萧震后来怎么样？他退守镇关，粮尽水绝，3日后城破，人亡城坟。3日后？对。可那段史料残缺，也可能只是传说，不是传说，是还没发生。你说什么？这批东西能换多少钱？我联系博物馆，价格不会低，越快越好。历史要杀人，我得抢在他前面。萧志，我查到后世记载，3日后镇关会破，你会死，10万军民无一生还。什么叫后世记载？杨兄的世界在我们之后。那岂不是他知道天命？将军，若镇关会破，那我们还守什么？以前也许会破，现在有杨兄，可天命岂能改？杨兄，若我命中该死，便请你替我改命；若阵中注定成灰，萧矮愿用命换他不烧。白菜5000斤，土豆3000斤，萝卜2000斤，你全要？全要，有多少装多少。你开食堂？10万人食堂。吹牛吧！装车。钱马上到。青叶菜若干，圆斑菜若干，土疙瘩状根菜若干，黄栗长棒若干。这东西能吃？闻着甜。按杨兄信上说，黄栗棒可煮，土疙瘩根菜可蒸，青叶菜可熬汤。半年没见过青菜了。今日加菜，军民同食，老人孩子先领，伤兵加1份。将军，再没草料，战马就全废了。人都吃不饱，还管马？没有马，满期来时，我们连斥候都派不出去。快，给杨兄写信。马精料50袋，你养牧场啊？差不多。这几块盐砖送你，马爱甜。多谢。杨兄信上写，此为马精料，不可给人当饭。神仙世界的马吃的都比我们以前好。吃吧，有力气了，带将军打回去。战马每日定量，
不许私取。若有人偷马料，军法处置。将军，连马都有饭，弟兄们心里也稳了。人马都活着，镇关才有反击的机会。138吨，我家这是马桶还是水库？杨先生，您家是不是爆管了？用水量异常？算是吧。要不要我们帮您关总阀？别关，关了会死人。开玩笑，钱我交。镇关今日无一人可死，百姓皆知水来不易，不敢浪费。行，这水费值了。别让人把水当不要钱。你们那边像天赐，但在我这边是真交钱。将军，西墙撑不了几次壮木，石料不够，糯米也不够，修不起来。问杨兄，水泥、石灰、砖头、钢筋，你要多少？仓库的能装多少，我要多少。你这是修堤还是修城？修城。小伙子真幽默。杨兄说，此会遇水成石，先封存。这灰粉在我这儿叫水泥，你们可先记作凝石粉，不是面粉，不能吃。遇水会硬，能加固城墙。石灰也别用手乱摸，烧眼睛。希望你们别把平板当砖砌墙里。将军，这黑板发光了，里面有人，像杨兄。别跪，先听课。他连我们要跪都知道。都站起来！此物在我这儿叫平板，你们可暂称发光黑板。里面是我录好的修城步骤。不用糯米，也能让墙硬如石。3日太慢，蛮夷到之前，必须成。杨兄的世界，真像神仙住的地方。蛮夷随时会来，城墙若破，粮再多也保不住人。凡参与修城者，每日2碗粥，加半块软白饼。将军，这样粮耗更快。城不修，粮再多也守不住。杨兄送来的粮还能撑20天，20天不够，我们要撑到蛮夷退，撑到北境重新有田可种。将军，我能做什么？你负责给修墙的人送水，也负责好好活着。快，把凝石粉推上铁轮车！将军府有粮有水，白井里天天落东西，蛮夷肯定出高价。今晚从西门递信，拿了赏银咱们就跑。拿下！韩将军饶命，我们只是想活。出卖镇关，也配活？城内有粮有水，请赫连王速攻镇关。消息瞒不住了，蛮夷一旦知道，必定倾巢而来。传信者斩，受蛮夷钱财者枭首示众。是。那接下来全城戒备。以前他们围我们是等我们饿死，现在他们知道我们饿不死，必定来攻，那就是死战，也是机会。大王，细作说镇关有粮有水，城墙也在连夜修。不可能，齐军粮道被我烧断，镇关井水也该枯了。细作亲眼所见，城中白粥不断，后院有白井神迹。萧杰还没死，不但没死，还在征民修城。败军同赏，忽然有粮有水，看来那座城里藏着好东西。大王，若镇关守住，我军南下受阻。传令，先锋3万，明日拔营攻城。先试他的墙，试他的粮，也试那口井，看看是否真有神助。告诉勇士，夺白井者赏1000金，取萧产首级者封地1000亩，牛羊万头。将军，这些旧铁再磨也破不了满甲，能不能重铸？没好铁，炉子烧得再旺也没用。看看杨兄有没有办法。钢条、钢板、角铁你都要？全要，再加木炭和煤。
修灾区还要钢？修一座城，大工程。这是什么铁？比玄铁还韧！将军，有了这个，刀剑头枪尖都能重打。能打1000把好刀吗？能。我要1万把。那就1万把。征召城中铁匠，被录用者每日2顿饭，家中多领1份粮。爸，他买粮买药就算了，现在连水泥钢材都买。他背后有人。我查了，没有。他所有货都送到老宅和新租仓库，进去后就没再出来。老宅有问题，先别打草惊蛇，查他的资金来源，查古玩店，查周伯，还有继续断他的物流。他不会真想翻身吧？他父母死后，杨氏就该是我的。一个废物想回董事会，做梦！少爷，又有3家车队毁约。杨剑山逼我自建车队啊，钱够吗？你算是问对人了。那边会送，大伯要断我路，我就把路买下来。杨少，我这仓要倒闭，杨氏那边也放话，不准我卖给你。你欠银行多少？800万，我替你还。仓和里面的粮归我，工人院留的，工资涨2成。你真买？合同现在签，杨剑山不会放过你。他先想想我会不会放过他。少爷，这批粮足够解燃眉之急。不是解我的，是解镇关的。少爷，你总说镇关到底在哪儿？2000年前，那更得快装车。2000年前的人等不起。宋伯，今天警会响吗？杨兄若来，就会响。来了，粮来了！大米3000袋，白面800袋，豆类若干。哈哈哈哈！我就知道杨兄会来。传令，全城今晚白米粥管够，只准吃饱，不准浪费。我们真的不用再啃草根了。镇关有救了！我会吃干净，一粒都不剩。少爷，这横幅遮人眼，大量粮水要建才进老宅，总得有个说法。你要正式做供应链。杨氏不让我调粮，我自己建一条。少爷，我不问马桶怎么回事，我只问你要救多久，救到镇关不再饿死，救到萧启能守住城。那就得有仓有车有账有采购线，所以你来管仓，我来抢货。杨兄来信说，软白饼在他那边叫面包，红衣肉条叫火腿肠，桶装界面叫方便面，名字都怪。第一次分发给百姓时，仍要说明吃法，免得误食外皮。列位洗伤水叫消毒水，白布卷叫绷带，退弱药丸叫踹伤药。这些名字难记。难也要记。杨兄的东西越来越多，若叫错用错，会害死人。从今日起，军中设物资册，新物先按外形记，再按杨兄所教葛明。末将明白，古怪归古怪，能救命就行。那我记住了，这叫面包，是杨仙人那边的软白饼。这个叫3轮车，你们出剑可以当铁轮车用，别拿它冲锋。将军，这铁轮车没有马也能走，还有机关。笑什么？这铁马不吃草还能跑？杨兄说他叫3轮车，主用于运粮、运凝粉、运伤兵，各有100辆，修成速度能快1倍。先让每队学会使用，摔坏1辆扣1日粮。将军太狠了！杨兄送来的不是天上掉的，都是钱。那我轻点骑。少爷，你在看防弹衣？买枪犯法，买防具合法。古代最大的伤亡来自剑、刀、矛，能挡一下就是1条命。你要防谁？30万蛮夷。少爷，你要不要睡一觉？周伯，
你也怀疑我起猛了？防刺服2000，防暴盾500，军靴5000，急救包5000，3天内送到。这么急，怕是加钱。送哪里？抗灾物资仓，防暴盾也抗灾，抗蛮灾。你现金流撑得住吗？撑不住也得撑。镇关那边士兵还穿破甲守城，拍戏用。开刃唐刀有多少？5000把，证件齐全，都是收藏和影视用品，全要。你拍大场面，比你想的还要大。盔甲1000副，压仓5年了，全要。再订3万副。3万？兄弟，你是拍电影还是打算组个军队？旧城，秦弩有100把，剑10万支，都是复原款，全要。你到底干嘛？有一群人拿袖刀守城，我不能让他们空手死，一定要快。还有，包装低调点，外面写道具。钱到，我今晚安排车。这些送去，杨兄应能换不少良药。百姓还说要给杨兄建庙，先别建。为什么？他不愿当神。可他做的事，神也未必做不到。那就等守住镇关，再问他愿不愿。将军，蛮夷先锋距镇关50里，明日午时到。来得太快了，主城墙还差最后一段，凝石粉为干扣。金刚刀只打1300把，箭头还在赶。粮够，水够，但新兵未熟。将军，要不要弃外墙，守内城？不退。以前我们什么都没有，现在有城墙，有粮，有刀，有杨兄。杨兄，蛮夷先锋明日至，镇关准备迎战。明天？怎么了？镇关要打第一仗，我们能做什么？今晚不能睡。萧寝，让人连夜在城外挖壕沟，越宽越好，尽量接近城墙外平地。挖沟？蛮骑明日就到，还挖沟？挖？为什么？杨兄不会无故下令。杨总，你这是搞演习？抗灾演练。这宅子也不在红区啊，这不提前预防？萧正，接水，老子今天给你冲一条河。水来了，真成河了。继续引。城外3里都要变泥。杨兄说过，骑兵最怕的不是刀，是跑不起来。镇关有河了！杨兄信中说，黑色软甲在他那边叫防刺服，透明大盾叫防暴盾。这么轻，能挡刀？真挡住了！这不是衣，是护命甲。军中精锐先穿，弓弩手4支，守警队再领1批，弓弩手多活1个，城就多撑1颗。我的命不比他们贵。这些真好。杨仙人那边的人脚都不疼吗？先给巡城的人穿。将军，这弩机关精巧，做工比我见过的军弩还稳。能射多远？啊，3倍，至少是普通弓的3倍。蛮骑还没到墙下就得死。若有1万把，镇关无忧。杨兄能送吗？他已经送了太多。将军，弩手训练需要时间。从今日起，所有新兵分批学弩，谁射得准，谁先吃肉。杨逍恶意收购散股，扰乱公司供应链。我买的是我爸当年被你们低价稀释出去的股份。杨逍现在持股已经超过你，不可能！周伯，把冷链项目款、伪造签名、转移仓库资产的证据发给各位董事。杨总，这笔款你必须解释。杨逍，你敢？我不但敢，我还报警了。你敢告亲大伯？你们抢我爸妈留下的东西，你以为这样就能回集团？我不是回来求你们让我坐下，我是回来拿回属于我的椅子。明天，我接管第一粮仓。杨少，没有杨总命令，我不能开仓。从今天起，我就是杨总。这，董事会决议、公章、股权确认书都在这儿。
少爷，这可是集团主仓，全部能动的车都调过来。少爷，董事会会说你掏空集团现金流，掏空了再赚。镇关那边10万人等饭，又是镇关，今晚让镇关吃白米饭。将军，大米20万斤，面粉25000斤，油盐若干，若居民节制，至少能吃4个月。4个月，我们不用再饿死了。我这辈子第一次见这么多白米。传令下去，今晚吃白米饭。从军3年，第一次守城还能吃饱饭。吃饱，明日杀敌。娘，饭是白的。记住，这是杨仙人从很远的地方换来的。小展，外军之将还敢守城，开门投降，留你全尸。将军，让我骂回去。省点力气。你们连粮都该吃完了，弓箭也该用尽了吧？秦弩，预备。哈哈哈哈哈！装神弄鬼，出！放！这是什么弩？你祖宗送的？韩热，末将在。告诉全军，镇关第一战开始了。镇北军的勇士们，人在城在，人在城在。把线住了！绕开！两侧也是你，活该！退了，退了！将军，满旗退了。不是退，他们只是来试探的。下一次，赫连图会亲自来，传信给杨逍，第一战胜，但真正的大战还在后面。所有货都送进这老宅。是，进去后就不见了，没车出去。哼，不见了。粮食能长翅膀，院子后门也钉了，没人运出。里面肯定有暗藏。小楚，箭伤感染不能拖，退烧要按料用，别蠢，别吃太多。属狗的，闻着味儿来了。这是私宅。我杨家的宅子，我想进就进。房产证写我名字，你敢进，今晚就别想出去。谁敢上去，我让他蹲10年。吓我，你可以试试。谁报的警？我，他们私闯民宅，破坏抗灾物资仓储，还涉嫌抢夺公司商业资料。这是我家，房产证是我的名字，录音也有。你刚才说要砸门，都跟我们走一趟。杨逍，你给我等着！我等你爸一起进去。差一点让他们上2楼。那不只是马桶，是镇关10万人的命门。少爷，我安排人守宅。守？谁敢碰那门，先报警，再通知我。一起！别乱！箭头发黑，有毒！传信给杨兄。不许！为什么？他已经够累了。将军，你死了，镇关怎么办？我死了，你守。我守不住。杨兄，救小灿！小臣中毒箭，别死，别死，你可千万别死！华医生，古代箭伤疑似毒箭，怎么处理？你这剧组真敢拍，先止血、清创消毒，看染染，毒素不明别乱用偏方，尽量让伤者保持清醒。懂了。韩烈，听着，刀具用火烧，箭头拔出后，先把脏血挤出，把破布塞进去，再用消毒水，最后包扎。抗生素按我写的量，不许多吃。血止住了，将军，你听得见吗？杨兄，又救我一次。你要是死了，我怎么跟杨兄交代？将军，成呢？守住了。杨硕呢？送了药，还骂了末将。
回信给他。写什么？我萧夜没死，没死就行。少爷，你一夜没合眼，他要是死了，我砸进去的钱找谁报销？现在格局这么小了，心脏差点都停了。王，先锋折损3成，镇关外有泥沼，城上有远弩，城墙也比原先坚固。萧剑哪儿来的这些？细作说，城中有白景神机、粮、水、兵器、药物，那就夺景。大王要亲征，传令全军，3日后总攻镇关。若拿下镇关，城破，景毁，萧燕亡。将军，赫连图亲率大军3日后到。真正的大战来了。粮够，水够，药够，但兵不够。不用新兵出城，守住就是胜。杨兄还能送补吗？写信问问。这是我家最后的银子，请送给杨兄。这是祖传铜炉，虽不值大钱，但能表心意。我没银子，能不能替他磕个头？不用磕，他不写人跪。我怕他不知道我们谢他。他知道。这次收吧，杨仙人救了我2次，我也想救他1次。好，我替他收。将军，镇关也没多少值钱东西，我们还有命。命怎么送？守住城，就是给杨逍最好的回礼。箭矢20万，防刺符5000，盾牌2000，军靴1万，压缩饼干10万箱，急救包再加5000。杨总，3天太紧，钱不是问题。少爷，公司现金流会断，断了再赚，董事会会反对。让他们来找我，全部发车。今晚马桶开天门。杨逍，你的秘密在老宅，对吧？你又想进局子。小萧，把老宅钥匙和股权掌书歇了，大伯还能留你一条路。你也配当我大伯？你的钱从哪儿来，货又去了哪儿？我迟早查出来。爸，他疯了。对，我疯了才会让你们拖这么久。今晚不签，你别想出去。镇关在等今晚的货，我没空陪你们玩太久。签字。你抢我爸妈公司，现在还想抢老宅？少废话！杨浩，你说我只配通厕所，你猜我那只马桶通到哪儿？爸，你真疯了！都不许动！谁报的警？绑架录音、转账证据、挪用公款证据都交了。大伯，董事长你做够了。杨逍，别喊，我忙，镇关还等我送货。少爷，去医院。先回老宅。你身上有伤，那边要开仗了。防具、盾牌、箭矢、军靴、急救包、压缩饼干都到了。萧晴，最后一批到了。黑色软甲5000，透明大盾2000，军靴1万，弩箭20万，方砖硬饼10万箱。方砖硬饼在我这儿叫压缩饼干，必须配水，别噎死。来了，全来了！全军还原换装。我从军3年，第一次穿新鞋上战场。别光看鞋，弩会用了吗？会。明日赫连图总攻，怕吗？以前怕饿死，现在不怕战死。将军，杨兄又来信，念。他说别逞英雄，能阴就阴，毒就坑，活着才有输出。输出何意？大概是杀敌。那就照他说的办。传令，全城今夜早睡，轮换守夜。小赵，开城投降，我留你全尸。赫连图，北境百姓的血我记着。今日镇关，替北境亡魂讨债。攻城！他们带了木板，想铺过泥地。放火油。继续冲！井在城内，夺井者赏千金。他们冲白刺井来的，那就让他们死在井前。韩烈，带守警队回府衙。末将领命。有敌军入城，至少500。守警队，跟我上！韩叔，井不能丢。人在，井在。
回井！谁敢动这口井，老子剁了谁！韩将军，盾真挡得住？这是杨兄拿命换来的，别给他丢人！呀！想回井，先从我尸体上过去！杨兄，救井！蛮军欲夺白瓷井，竟若是镇关王。夺井，敢抢我的马桶？少爷，水车还在外边，开泵，水箱快空了，老宅管道也撑不住，撑不住就爆，爆了我修。韩烈，退开！退！妖精，妖精发怒了！哈哈哈哈哈！这是你爷爷的井。告诉杨兄，井还在，镇关还在。小燕，你靠妖术守城不算本事。我靠百姓，靠兄弟，靠一城不肯死的人。没有那口井，你早死了。没有你屠我北境百姓，也不会有今日。顿首上前，擒弩压阵，守井对道。放！这不是齐国的弩，这是镇关的弩。我杀了你！你过得来再说。将军，杨兄说别逞英雄。我知道。哈哈哈哈！齐军逃了，追！去萧晨首级。有诈！关门！弩手放！中计了！北境3万亡魂，今日先收利息。杨兄这招真阴。他说过，能阴就阴。宵夜，下一次我取你首级。大王，撤吧！镇关守军不向败军，他们有备而来。萧简，你守得住一日，守不住一世。镇关会一直守到齐国援军来。齐国不会救你。镇关守住了！镇关守住了！将军，末将去追击蛮夷。且慢，先救伤兵，清战场，修城墙，补壕口。末将明白。将军，你也吃。这一次，我吃。杨兄若知道，一定说终于像个人了。杨兄，镇关大捷，10万军民尚在，尚在就好。少爷，现在能告诉我了吗？镇关到底在哪儿？2000年前，那这面旗，他们打赢了，谁打赢了？我们。你爸当年留下的真不是普通东西。周伯，给仓库的人发奖金，今晚咱们也吃顿好的。杨兄不愿为神，那便不成神。那成什么？镇关之友，齐军之盟。还是杨仙人最好听。多谢杨兄，多谢杨仙人，多谢杨兄，多谢杨兄。将军，粮仓清点完毕，若按现行口粮，镇关能撑4个月。弩箭也能仿造。将军，
我们现在是活下来了，接下来怎么办？问朝廷，为什么不救镇北？将军，小心祸从口出。蛮夷从北来，我挡；祸从京来，我也挡。杨总，杨建山被调查，杨浩也被拘了，集团现在需要你主持大局。第一件事，清查仓储和物流，谁挪过仓，谁吃过回扣，自己交代。第二件呢，成立校远救援物资线，水、粮、药、建材、防具，全部做长期储备。救援？我们是粮油集团，不是慈善机构。以后会有利润。市场在哪儿？一座城，一个王朝，一个10万人口的市场，而且还是独家供应。听不懂没关系，照做，现金流会很紧。我知道，杨氏以前靠粮赚钱，以后也是。还有，老宅列为集团最高等级仓储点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靠近。将军，京城来旨，念。朝廷命萧真即刻弃班车南撤，不得恋战，镇关百姓自行疏散。自行疏散？城外全是蛮夷，他们让百姓去哪儿？这不是撤军，是弃民。还有密令，若粮水来源不明，须封白瓷井，押萧车回京问罪。封井？他们疯了！不是疯，是怕。他们怕镇关活下，显得他们该死。将军，旨意怎么办？先不接。抗旨可是死罪啊！看着10万百姓去死，也是死罪。写信给杨逍，朝廷比蛮夷难打。若杨兄愿助，萧卓欲入京问罪。萧卓，看来这买卖还没完。这次要送什么？比粮更麻烦的东西。什么？证据？还是救镇关？不，救大齐。萧昭，你守城，我供粮；你入京，我铺路。谁敢弃镇关，我就让他看看什么叫大齐变天。将军，杨兄要帮我们入京。传令，镇北军休整，3日后入京。这道密令不是中书省正式格式，印玺也有些偏。有人假借朝廷之名，想封禁。谁这么大胆？镇关断粮时，朝中一直拖延救援，负责北境粮道的是户部侍郎顾怀安。军粮本应在半月前到，可粮车从未出京。写给杨兄，查顾怀安这个名字，看后世有没有记载。唐教授，帮我查一个齐国官员顾怀安。你怎么又问齐国？他可能害死10万人。史料残缺，我只能试试，越快越好。萧安要入京，光有粮不够，还得让他有话可说，有证可拿。将军，这是被蛮夷劫过的粮车残件，上面写着北境粮20万担，以拨镇关。可我们一粒都没见到。账上有拨粮，中间必有人吞了。把账册送给杨逍，杨兄看得懂。他那边应该有其他能人。终于不止送金银，也送证据了。这东西能用？能。贪官不管哪个时代，都怕账。这是齐国户部军粮账，你从哪儿来的？祖传。你祖上到底干什么的？跨时代物流。我们守住了，朝廷却要我们走，走去哪儿？我的儿子埋在城墙下。将军，朝廷不要我们，那杨仙人要我们吗？朝廷不是一个人，齐国也不是京城几座府衙，齐国是每一个不肯跪着等死的人。将军若入京，我们怎么办？陈奎守城，
韩烈随我入京，凉水照旧，杨仙人会继续攻。百姓自愿联名，请朝廷追查北境军粮。我来写请命书。我也按手印。好，镇关10万军民的手印，比假圣旨更重。少爷，这些东西不能公开吧？当然不能直接公开，现代人会以为我疯了。但唐教授可以用学术名义研究齐国史料，我可以用文物线合法变现。古代入京，现代帮不上嘴，帮得上。萧卓缺粮，缺药，缺证据，还缺一套能说服皇帝的逻辑。萧初见皇帝时，先说镇关守住了，再说蛮夷未退，再问粮去哪儿了。记住，别先骂皇帝，先逼他查顾淮安。杨兄连怎么见皇帝都教。杨兄在后世大概也是个大人物。将军，入京只带3000人，多了项逼宫，少了护不住账册。那白瓷井，陈奎守井，宋祥守粮，刘恒安民。杨兄传来新的粮册格式，我会照着分发。城防也会继续修，凝尸粉还剩不少，不吃草的铁马也都学会了。将军，这是给杨仙人的。镇关现在有饭了，这是我自己省的甜枣，我替你送。告诉杨仙人，等他来镇关，我请他吃糖葫芦。会有那一天。杨总，你又调走一批粮。对，这批账怎么记？记专项救援。救援对象是谁啊？镇关。这名字地图上都找不到，董事会有人质疑。尽管让他们来。现在我要让它变成真正的粮脉。萧禅，这是望远镜，你们初见可叫远望筒，能看远处敌情。这又是什么神物？杨兄说叫远望筒。有了它，入京路上谁埋伏咱们都藏不住。将军，京城不比战场，倒未必最快。我知道，粮册、账本、百姓血印都已封好。镇关交给我，人在，城在。萧将军，替我们问问皇帝，为什么不救镇关？将军，听见了吗？听见。开城门，镇北军出发。